秋天气温开始变低，小朋友开始会咳嗽。请问乔医师，这个该怎么做呢？天气的气温开始慢慢下降了，特别是早晚的温度也开始比较低了。这时候呢，比较重要的就是保暖的动作非常的要紧。如果你已经知道说，家中的老人或者是小朋友，他是一个比较有气管不稳定的状况的人，可能你就要帮他准备好口罩，做一个保暖的动作。那另外呢，加减衣服也非常重要，因为有可能白天的时候气温还非常高，只要太阳一下山之后呢，起风了，气温就会跟着下降，所以保暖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